在四川想买点羊肉真的是不容易，我今天可是请了个大嫂专门找桃儿哥帮我带了一块来自我心心念念好几天的胡辣羊肉丝。白马踏小岭，山花娇艳，色丛染红巾。屋檐洒雨滴，炊烟袅袅起。蹉跎辗转，宛然的你在哪里？寻寻觅觅。冷冷清清，月落乌啼，月牙落孤亭。年年岁岁，人人依依。梦里有花儿，梦里青草地。四川人，我真的很喜欢吃羊肉，而且他这个吃完全没得羊肉膻味，全是这个胡辣的香味已经渗透到这个肉里头了。你们一定要来尝试一下，这个都是属于你们吃过不会后悔的系列。